OK， 朋友们，今天我可能要第一次在车展上面现场订车了，能不能订车成功？你们先猜一下，好吧？新普拉多是挺帅的，不知道多少钱，是不是太贵了？再看看别的 ，Is that Supra？ 哇，这个还是蛮帅的，但是它就是台宝马。再看看别的吧，喂 ，MX-5 ND。 哇，这个硬顶敞篷小跑车，但我有 NC 了，是不是重了呀？有道理。这个怎么样？2024全新森林人 2.5i AWD X 运动版 EyeSight， 这个可以贴一台工作车呢。前脸6边形进气格栅，还有轮毂都做了熏黑处理，还配了一个专属的雪花造型的前雾灯罩，看这个很帅很上镜啊！加上两侧的这个 C 字形的 LED 头灯，这个前脸看着好硬朗，比之前看着更帅了。而且这个版本在前后保险杠、侧裙，还有车顶行李架都用了很多橙色的元素。尾部呢还有一个 Sport 专属的名牌，这个确实让人有一种眼前一亮的感觉。这台森林人 X 运动版用的是2.5升水平对置的自然吸气发动机，搭配上18路左右对称的全时4驱系统，还有 X Mode 的功能。虽然说是台 SUV， 但它的重心可以做到非常的低。在改装方面呢，也有很多可玩的地方，比如说我觉得可以做升高底盘，或者换更长的弹簧，加上 AT 胎，把它变成一台可以用来穿越、可以用来越野的车子。在车的内饰也是用了很多橙色的点缀，比如说带橙色缝线的座椅。 方向盘挡把上也有橙色的镀铬装饰，做到一个内外呼应的效果。在整个偏硬派的内饰风格里，还突出了一丝丝个性。同时，它也保留了很多像这种物理按钮，你看到没有？最大的特点呢，就是中控这块，看上下2层，上面这块是它 EyeSight 驾驶员的监测系统，那这个红点呢，就是它的红外摄像头了。人一上车就会人脸识别，后视镜座椅就是马上自动调好，非常的方便。 这块屏幕还会显示车辆的各种参数状态，包括当前的四驱动力分配、水温、油温什么的。下面这块中控屏呢，虽然说算不上什么大彩电，但是我觉得呢也是足够用了，比上一代更丝滑、更灵敏，功能也非常齐全。觉得这台车怎么样？我定还是不定？